水都泡满了。哎，它其实里面东西好多哦。好恶哦！这个哎呦，虫子长这样，哎，好臭哦！你看这个，超恶的，而且有股味道飘出来。好臭哦！我命令你们的第一步就是要来帮我清理我的洗衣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最近在洗衣服的时候，我发现了一个问题，我的衣服都会卡一些，你知道，很像黏黏的东咖啡西。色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对，很一片，很像头皮屑，但它是咖啡色的。对，我知道。而且好多件，尤其它是把我白色的衣服沾满。今天我有准备了3个方法来清洁我家的这个洗衣机。我在上网找了很多功课，做了很多功课。哇，怎么那么聪明？第一个用 Google。当然呢，现在新时代女性一定要 Google 的。第一个就是用这个洗衣槽的清洁剂，然后第二个方法呢，我就是看网络上的一些就是大家民俗间的方式。对，就是先用这个醋泡毛巾，把它整个毛巾浸泡醋之后，拿给李阳闻。我不要，但我要先回家。然后闻完洗衣机就洗好了。哦，我非常讨厌醋的味道，我觉得我没有办法，我可以吃醋，但是我不能闻醋。你很爱吃醋。超爱炸。好，反正就是这个先要泡醋，然后把它在这里脱水，把那个醋泡过醋的毛巾尽量滚这个洗衣槽。洗衣槽之后，我们再倒入这个小苏打粉，然后一样高水位，然后就清洁这样子。然后，好，第3个方法就是我请了专业的人员，因为我很怕这2位会把我的洗衣机搞坏。那我个人觉得我们要不要直接就是跨过前2个跟第3个？没有，其实我还蛮好奇这些方法到底有没有效。就有必要这样浪费时间就是了。我们先试试看吧。好，如果有效的话，搞不好根本不用花钱请专业的。因为可以省一笔。好，我们就来试试看吧。好，加喽。加。 A G。洗衣槽专用去污剂。我们就开始它清洁。好，直接洗衣。有没有说时间要多长？它会自己估，它会评估现在的重量，然后它会知道。好，那我们就先等它洗完吧。好，那真的是60分钟了，走吧，各位吃饭。洗衣机在洗的过程中，我们先来泡这个，先把布很烂的布先泡满。公盐无醋，公盐白醋，应该可以加水了。来。啊，这样吗？对，没错，浸泡。好像在，好你不觉得很像在做法吗？我们很像要施什么法术？但好臭哦！哦，好臭，讨厌，离我远一点。但是我们为什么现在就要做第2步？搞不好刚刚第1个方法就很干净啦。试试看嘛，我们就2种方法都试啊。你是不是只是想玩？好了，全加。泡完了。哇！不要这样子，这样子的味道才会飘出来。我不要。好，那给它泡在里面哦。我们就给它泡着。这样子会不会那个洗衣机洗干净，然后洗的衣服都是臭的？有可能都是醋味，好恶哦，都是醋鼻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状况。我们已经吃完饭回来了。看一下我们家洗衣的状况，已经到最后5分钟嘞。那就进，我们时间算得刚刚好。哦，它现在放水。很多东西飘出来它会默默的这样震动，好疗愈哦。你看那左右这样晃，好可爱。那就够注意。它现在开始慢慢在放水了。然后这个实验，我们看完它多少战利品之后，我们就把那个战利品清洗掉。我们就来试第2个方法，就是我们刚刚泡的白醋，醋加小苏打粉，我们就来看看效果如何，看看能不能2次都把杂质清出来。看我们能不能省下3000块。对。在外面。哦。好，我们要来试试看第2个方法。第2个方法就是加入我们刚刚已经浸泡过白醋的抹布。你怎么敢摸啊？臭！李阳刚刚像这个东西，这个我在谋杀来，直接把它加进去里面，好臭！然后按脱水，要倒吗？哎呀，倒进去，然后直接按脱水。赶快给我把那个恶心的东西给我脱水。来，你哥讲一下为什么会用白醋？它这2个是要搭配一起用。对，搭配一起用。
我猜应该是酸碱中和吧。是不是 Really？因为它这个清洁剂一定都是碱性的细菌怕的东西不同，里面有各式各样的细菌，有些细菌怕热，有些细菌怕冷，有些细菌怕酸，有些怕碱。啊，碱可以杀掉碱的，但要用弱酸再杀掉怕酸。哦，然后让它一次全干净，全军覆没，太棒了！那我告诉你还有一个方法，我知道，直接倒酒精加没有，我进去。还以为还有一个方法我知道，就是干脆不要洗衣机，全部手洗。这就没有困扰了。这个也不错啊。好，我们就等它滚完，滚完之后就加入这个小苏打粉，放满水给它清洗一次。哎，停了，我们已经脱水完，还没，要等它滴。你有没有闻到一股味道？好臭哦！ OK， 滴喽，准备哦，2位。准备迎接喽！3、2、1，我不喜欢这味道，真的好臭，它真的好恶哦。哎，大家，我不行，我们是不是在做寿司啊？我一定要进去看一下那个味道，我要感觉。哇！帽子被腐蚀都掉下去了，哦，里面太酸了。换你了，换我吗？其实也不用，它不够高，它不够高。我们就直接加入吧。来，加1匙， 1匙够吗？还是我们就加个2匙？那我们就加个3匙哈。加个半包好了，还是加半包？加半包可以。好疗愈。我觉得1匙可能有点太少，我们直接加半包好了。那倒。哇，疗愈好像糖粉哦，我喜欢这个比醋好多了。醋好恶。行啊，可以了，太多了，太多了啦。这样子 OK， 开始。好来，我们就直接让它。还是要洗是不是？对，现在我把那个小苏打粉放进去之后，我就是直接放满水，点到满，对然后，点满，开始。加水，然后就给它浸泡个30分钟，我们就来看浸泡的效果怎么样。好， OK， 好紧张哦。那我们要再去吃第2道饭。现在改吃下午下午茶茶，对，Go。好，我们现在还没放水之前，我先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它里面的状况。我觉得这样已经闻到一股恶臭。对，好，看看。来，它已经把水都泡满了。哎，它其实里面东西好多哦。好恶哦。李阳，你拿一下搅拌棒，给它搅拌一下。其实还是有海苔哎，很多哎，海苔很多。好了，我拉喽。像这个民俗洗法，你看这个在飘的这个，而且你看，我刚刚已经把海苔倒掉很多，结果还飘出这么多东西。而且还有大海苔，这个是民俗洗法哎。所以看来所有的海苔不是只会积在那个里面，对，它还是有很多可能不知道藏在旁边。所以这样子我们其实表现还不错哎，对啊我觉得其实还不错清的很好哎。但是我们现在就我们眼睛看不准，我直接请了师傅来，我们就请师傅来验证一下我们刚刚这2个民俗疗法有没有效果，是不是有效果？请专家来评断。 OK，我们就请专家出场。嗨，李师傅你好。来，师傅你先看一下，我是不是很多战利品？有蛮多的，很多吧？蛮多的。我们刚刚试了2个方法。那实际上呢，我们还是要拆开来之后，才能看到哦，真正的那个哦，好的。放水，放水，对，放住，放住，我放水，放水。见证我们的法术，看我们刚刚那几招到底是不是真的有用。搞不好今天师傅我白请你来了。但师傅刚刚希望他已经说过我们还不错啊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啊，有洗出一些东西。我们的对啊，他说不错，是因为表面洗得很好，里面不知道。里面就是拆看看喽。我从来没看过洗衣机可以被拆掉。其实我也没看过哎。我也是第一次看，你们都没有洗过？没有。你在当师傅以前，你有洗过吗？哎，没有。对啊，一样的道理，同理可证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现在正在拆这个螺丝拆下来就盖子可以掀起来。对。好期待哦！好期待，我好好奇打开什么样子？我也是第一次。好像把天灵盖打开，看到里面是脑。哎呦！哦，打开了。哇，盖子掀起来了。哎，但是它有很多电线呢。对，它有很多电线，还有水管。对，没错，这些都是洗衣机它的配备啦。哇，里面还有螺丝哦。有，里面有 Rose。那有没有 Jack？ 有没有 Jack 在旁边。哦，那些是什么啊？所以你们洗的有干净吗？哎，但是感觉好像是不是黏黏的，黏稠稠的？摸一下看看，摸一下看看。真的。哎，但是洗衣机为什么是黑的啊？为什么洗衣机会有残留？我不太懂。它这个可能太多。
对啊但是到底洗衣精要倒的量怎么拿捏啊？我每次都觉得好像不够这个很难拿捏。你只能说，我只能告诉你说，你现在放的有点太多，那之后不管你是洗多少多大的衣服量，都要少一点，排不掉。所以大家想象会说一定要加很多洗衣精、柔软精，其实不需要。它大概是放4、5袋之类的。没有，我们都用洗衣球啊。洗衣球哦，洗衣球要放进去，你的水量可能就要再加高一点。再加高。对，水量要把它加高一点。搞毛啊！对，要加高一点。好，它现在怎么自己在动？其中一个，这是我刚刚在测试啦。我在测试它的脱水正不正常。哦，对，脱水正不正常？那我们这样算正常吗？这样算正常。我没有看到它有不稳，它有不稳的晃动，有没有？对。再来就是你去看整个桶身。白色这个桶身，它是有点靠右倾斜的，对，这边的缝隙比较大，这边的缝隙比较小，所以其实你的地板已经有它的斜度了，对，那你这个长期运转下去嘞，就是洗衣机中间的这个轴心隔顶可能会变形，对，可能会变形，好，那就是时间的问题，最后就会发出怪声。哎，对，一定，如果你洗衣服放的东西比较重，它就一定会发出一些怪声音。哎呦，里面好恶哦！天哪，这根本就显示我们刚刚是废物啊！我们里面好脏哦！你看，我们只清出了大概1/10，哦，1/10，其他9%都在里面。对啊，好恐怖哦，跟主人一样。屁嘞！这叫什么？外强中干。把我这个滚筒拆下来了，我们要来看一下我们刚刚的成果咯，到底有没有成功？好来，哎呦，从这样，好臭哦，有一股，对，好臭哦，是正常的吗？对，等一下你们闻，为什么会有白白的？好臭哦，有一股味道，没有，真的有一股味道，对，它真的有味道。师傅，是这个我很好奇哦。你说，我今天看到这个样子，我没觉得很恐怖，因为我们第一次看。可是，一般的都是这么恐怖吗？还是这个算是还可以，我洗过更夸张的，真假？那它这个属于沉淀，它粘着性没有很高。对，我是用手一拨就可以下来的。那很简单的意思嘛？还可以，我们这可以把它洗得干净。它还有另外一种哦，就是它粘着很多东西在上面。就是这种水状的，是更粘的。这一种还算是就是冲一冲、洗一洗，其实就可以把它洗得。OK。所以有遇过那种需要刷的？有，当然。所以这个算很普通。100分来讲，我看过的哈，这个应该只有个60-70分而已。那也很难嘞。对，不会啊。你是说最脏是100分是吗？最脏是100分啊。哦，100分的脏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大概就是60-70分。那你毕生中100分的看过几个？100分的看过1-2个。师傅还看过120分的。刚是那种高是100，完全洗不下来的，还是用洗衣粉。洗衣粉它的沉淀就不会像现在这样子，这种油水的这种沉淀。它的沉淀是直接咬死在上面，块状的。对，块状的。它硬化固化之后，那就非常难清，就是要一直吐，没有办法洗到很干净，除非你要花非常久的时间。那像有些人洗衣服啊，为了去渍，会放入那些去渍的。其实任何东西，你去解读一下哈。这些东西你说要是纯天然，就是用水洗。这些东西你的洗衣精、你的什么苏打，这些东西其实都是化学合成的。对，包含你在洗澡也是化学啊，对不对？那你最后要用水冲干净，我们是冲得干净，可是它呢？你怎么知道它冲不冲得干净？它排下去的水、排掉的水，还是会有沉淀在里面的东西啊。对，那阴暗、潮湿，然后再加上有一些化学的药剂。那是什么东西？就是臭水沟，对不对？臭水沟就是这种环境啊。那你的洗衣机是不是也是跟臭水沟是一样的环境？而且这真的很臭对，真的很臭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这些东西原本是香的东西，最后沉淀久了就是会变臭，就是臭水沟。Oh my god！ 天哪！所以原来用臭水沟在洗。原来真正发出恶臭的是我家。对。其实使用多久？应该有10年哦。10年，然后没有大洗过，完全没有，从来没有洗过。所以很多的过敏，皮肤性的过敏就是这样子慢慢影响的。对，当然有可能。对，绝大部分你一定会接触到这些东西。这些东西一看就知道不是好东西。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要不要洗？当然要洗，而且要常常洗。对，要常常洗，要不然这些东西久了沉淀在里面，这是你每天接触的衣服。
你每天穿的衣服。对啊，这样子会好吗？这些都没用，没什么。好恶哦！好，哎，我常常其实自己在亲这个地方，它都卡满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亲它。哎呀，这真的太恶了！你看这里，哎呀，哎，这些一定很臭。那个是这个，那什么？这个就是一样啊，跟刚刚形成的东西都是完全一样的东西。那当然这里面还包含了毛屑，还有毛屑在里面，结块。哎呀，结块，我的天啊！你看这个，超恶的，而且有股味道飘出来，好臭哦，有股味道。臭水沟无锅鱼的味道。哎，那个离它近一点，这样才可以看到画面。好恶，好恶。哎呦，好恶心哦，好臭，像烂泥巴哎！哎呀，先放着，先放着。哦，先放着。因为反正等一下都要冲。对。哎，他这样子把铁的凹起来，那等下怎么弄进去啊？哎，有东西喷过来，喷出来。对，一定会喷。哦呦，好，这样子我们就是全部把这台拆解哦，分好几个。这中间如果不拆，你洗不到。哦，这块地方要不要拆？要拆。对啊，拆了之后，这个地方我们才能全部清洗完成嘛。对对对才能对对。清理得到。对，所以这个地方也很重要。好恶心。这个地方也很重要。撒这到底是谁家的洗衣机啊？就是这个，肇事者就是这个好人。恶心啊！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一个位置。好，我们要换泳衣了，各位。来换泳衣了，是不是？换泳衣吗？有没有看到变干净了？真的，你看这师傅都要用水刀去刮了。我们刚刚用那个转、用泡的啊、用洗的，怎么可能洗掉啊？完全不可能。要用水刀用刮的。好，现在洗里面哈。来，好了。哇，好干净哦，发亮哎，对，完全发之后亮，就会发亮。这看起来跟新的一样。我们等于买了一个新的洗衣机，超干净就的。它的内容变新的。对但完全干净，摸起来也不会油油水水的，对，也不会臭，而且现在很香。那当然这边有一些黄黄的生锈那没办法。对，锈这是蚀掉了。你原厂的底座，它本身是铁做的，对所以一定会生锈。生锈这个塑料件就咬色了，这个色就卡在上面，但是它绝对不是脏，对，哦，它已经绝对不是脏的，所以基本上你脏的地方都已经被我们洗得干干净净。对，所以你看这么多坑坑洞洞、千疮百孔，每个里面满满的都是藏污纳垢。我们用那样子泡，用那样子脱水，这怎么可能会有用啊？完全不可能。他那个都用水刀在刮的。对，这真的还是要靠专业的。我那个洗1万次都没有。我们的民俗疗法大概洗出大概2%，差不多，这有一定深层清洁，对，就是一定要拆，就跟做脸一样。对，哇，好过瘾哦！没有错。洗衣机是多久洗一次？一年，好1年洗一各位记次。得1年。其实很好记啊。其他的配件也都洗干净。对，你看，哇，全部真的干净超多的啦。看另外一面，差很还有多，这个，看这个，完全是新的这边也了，好干净，超级干而且净。没有臭味了，对，香喷喷。还有这个刚刚变色的哦对这个，你看变干净。赞呐！另外一面完全是全新的，跟新的一样。我等于买了一个新的洗衣机啊。没错，完全就是新的了。现在师傅已经在最后组装的动作。对。啊，师傅，像那个啊，我们今天是因为自己洗完，对，发现洗不干净，所以找你来嘛。对。像这样子的 case 多不多？很多，大家都自己尝试。很多人会加了市售，不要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啦，反正有可能加漂白水啊，可能加一些其他奇奇怪怪的东西，加进去之后，不但没有造成清洁的效果，那你里面会有很多屑飘出来，它会飘出来，原本你看不到它飘出来，结果它飘出来被你看到了，你是不是觉得它很脏？那你以为洗完这一次，下一次就会干净了，没想到下一次还是一样，下一次又还有，所以你是不是会受不了？连续3、4天都是这个东西，那你就会找专业的人来清洗。哦，所以那个东西会创造需求。哎，对，没错，答对了，答对了。
那个东西其实在创造我们的商机。对，没错。对，感谢那些渣渣。没错，感谢他们父母。对。就像我们刚刚前面试验了两个都挑出东西，对，甚至第二次的还比较多。好，今天你觉得任务有没有成功？我觉得很成功，很成功。对，我觉得很过瘾。成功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找了专业人士来成功的，并不是我们自己清理，我们清理是完全大失败。所以我的第3个方案是成功的。第3个方案，但是我得说，在遇到专业的前，我一直以为我们自己很厉害，没有，后来发现自己的渺小。对，一山比一山高。对。但是在过年，在反正家里大扫除还有很多地方都可以清洁，所以我们可以再继续看看家中还有哪边地方可以来整理一下。最后我们就谢谢我们的李师傅。